她13岁开始整容，15岁登上演讲舞台说我后悔了，18岁改名周易成功出道，登上选美舞台成了人气冠军。可不到1年，她却因为开法拉利冲撞交警被骂上热搜。用命换脸的周楚娜真的通过整容成为了自己想成为的那个人吗？奇怪的世界故事多 ，Hello， 我是琪琪。去年的这个时候，我讲过一个叫吴小晨的女孩，14岁就被亲妈带去整容的故事。她做了300多次手术，砸下400万，硬生生变成了整容女王。她还略带骄傲地说自己的脸价值1栋楼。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先去翻翻那期视频。当时我真的以为那已经是极限操作了，结果天外有天，人外有人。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位，在比吴小晨还小1岁的时候，13岁就开始动刀了，花费同样超过400万，一张脸号称顶一辆豪车。她叫周楚娜，她把自己包装成全国整容最多的未成年，不但开微博晒动刀过程，还勇敢地站上了超级演说家的舞台。节目里她说我不怕痛，我怕丑，这句话火了，她也火了。有人骂她是未成年流量的悲剧，用痛苦换热度，也有人夸她有勇气，敢于面对不完美，为同龄人树立另类榜样。我想问的是，到底是什么让一个13岁的女孩选择了这条几乎是用命换脸的道路呢？从网红周楚娜变成出道艺人的周易，现如今又过得怎么样呢？竖起小耳朵，我们今天慢慢说。周楚娜出生在北京，家里很富裕，小时候的长相算是普通的不能再普通的女孩，皮肤偏黑，脸圆，眼睛小，塌鼻梁，不胖不瘦，不丑也不出众。就像她自己说的，走在人群里，没人会多看我一眼。然而外貌带来的区别对待，她从很小就尝到了，不是那种大张旗鼓的羞辱，而是在日常生活里无数细碎的冷眼和偏见。她说，从前她只是觉得自己不够漂亮，直到13岁转学进入一所国际学校，自卑才彻底长出了獠牙。想象一下这样一种环境，女生一个比一个精致，校服都能穿出时尚感，男生也都西装笔挺，说话文质彬彬，像从偶像剧里走出来一样。而再看看周楚娜，黑黑瘦瘦，像刚从乡下来的，在那群白又瘦的女孩中，她就像个背景板。她开始意识到，漂亮在校园里才是硬通货。漂亮女生打喷嚏，男生们都会抢着递纸巾；大扫除的时候，那些长得好看的女孩就可以站着指挥，而她却得要擦玻璃、擦窗户、拖地、扫厕所，累得满头大汗都没人心疼。她甚至听到过有同学背地里给她起外号，黑妹、龅牙妹、眯眯眼，一刀刀都搁在她的自尊心上。有一次，几个男生把她的书扔进水池里，转头去帮另一位女神级的女生拎包送到了教室。那一刻她明白了，在这个世界上，不是努力就能赢，好看才是通行证。最让她崩溃的是，有一天她无意间听到男生说，你看她那个塌鼻梁，像不像没发育好的青蛙呀？她忍住眼泪，但那晚她偷偷删掉了手机里所有的自拍照，连镜子也不敢看了。周楚娜独自坐在窗边，她对自己说，如果不能天生丽质，那我就靠后天制造。咱也不知道周楚娜是怎样说服她的法定监护人的。总之，在同龄的女孩还在换牙的年纪，周楚娜开始换脸了。她是这样描述自己第一次躺在手术台上的感受的。还记得第一次躺在手术台上，10几个医生和护士把我手脚绑住，脸上戴上氧气罩，开始打麻药的那一刻，我并没有选择害怕地捂上眼睛，而是拿起旁边的镜子看了一眼最后没有整过的原生态的脸。我心里没有一丝害怕，反而是期待、激动和喜悦。我期待麻药再次醒来，我会得到一张怎么样的脸？会不会比现在更漂亮？而我会不会因为这张脸而开启崭新的人生？这是第一次做完埋线双眼皮手术后的周楚娜，怎么样？大家觉得变得更漂亮了吗？总之，周楚娜自己还是挺满意的。那第2次、第3次是不是就会更完美？她真的会开启逆袭人生吗？
还是说这一切其实只是另一个深渊的开始？手术后没几天，周楚娜带着肿还没完全消的双眼皮回到了学校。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原本那些爱叫她咪咪眼的同学，忽然变得礼貌又热情，甚至有的男生第一次主动帮她搬书。她从没感受过这样的尊重。那一刻，她相信美貌就是通向好生活的门票，从黑妹到女神只差一刀。她觉得自己好像找到了捷径。第二次、第三次，鼻子更挺了，眼睛更大了，脸型更尖了，从丑小鸭变白天鹅，仿佛真的只是时间问题。可等她真正混进了漂亮女孩的圈子，才发现，天啊，这个圈子根本不缺整容脸。别人的鼻子更自然，眼睛更灵动，身材更匀称。每次看到比她还漂亮的人，她就开始怀疑自己。于是她告诉自己，再动一次刀就能更完美一点。就这样，她慢慢上了瘾，不是对变美上瘾，是对变得比别人还美上瘾。于是她继续动刀，耳软骨隆鼻，芭比综合眼，面吸黄金微雕，脂肪填充胸部，大腿360度环吸。你能想到的项目和你没听说过的项目，她几乎都做了。这条捷径走着走着，竟越走越偏。如果你以为整容只是皮肉苦，那你可太小看这条路的代价了。对周楚娜来说，疼痛只是入场券，真正让她吃不消的是失控。她说过，我从来不怕痛，我怕丑，所以她忍着。每一次动刀都像是一场自我重启。可身体是有记忆的，双眼皮割了不止一次，眼角开得太多，变得脆弱敏感，吹个风就止不住的流泪。有一次我开完下眼角，第二天刚睡醒的时候，我拿起镜子一照，发现眼睛里面满是血泪，血不停地从眼睛里面流出来。我特别害怕，然后我就只能在我意识还清醒的时候拍了一张照片发给我的主刀医生。没想到他只是轻描淡写、心平气和地说了一句：“没关系，你只是眼睛开得太大了，它自己愈合就好了。”鼻子动了6次，起初是变高变挺，到后面却因为反复修复变得僵硬易歪，一不小心还会影响呼吸，连笑都得小心翼翼，生怕表情太大牵动了缝线。磨骨手术做完后，他整整1周无法张口吃饭，只能喝流食。下巴触碰到神经线，导致脸部某些区域永久性麻木，做不出夸张表情。而这些还不是最糟的，他做了几次全身抽脂手术，躺上手术台前是为了瘦，醒来后却发现自己的体质彻底改变了。有段时间他走路腿软，站久了眼发黑，医生说他营养不良，免疫力下降，严重时甚至出现了记忆力衰退、视力模糊等症状。他在采访里说过，自己有几次翻手机，看见以前的自拍，竟然一时间认不出来那是自己。不是变美了认不出，是整太多了，连原来的自己长什么样都忘了。更荒谬的是，他为了上镜好看减肥，半年硬生生减了27公斤，每天下午2点后不吃不喝，饿到睡着了算了事儿。身体已经不堪重负，精神也快绷不住了，可他一照镜子还是觉得不够，还是不够。这就是整容的代价，不是单纯花了几百万，挨了几百刀，而是你把你的人生交给了一块塑料模板，脸变得越来越精致，人却越来越空。而更残酷的是，整得再多，她始终不是最漂亮的那一个。她想要的认可、关注、归属，似乎始终离她一步之遥。整容没有终点，代价也没有底线。不知道小伙伴们有没有留意，我在这一期节目的一开始，并没有像往常一样介绍本期主角的出生年月。其实原因很简单，我对他的年纪存疑。来，我们先回顾一下他在2021年登上超级演说家正青春时自我介绍的片段。好，我是周楚娜，今年15周岁。还记得小时候我看过一部电影。讲真的，我真的不敢相信周楚娜当时才15岁。实际上，早在她上超级演说家节目以前，也就是2019年左右，周楚娜就以小 Z 娜娜娜娜的 ID 活跃在微博、小红书等平台，公开记录自己的整容之路。
他自称全国年龄最小、整容最多的人，毫不避讳地分享双眼皮、隆鼻、磨骨、抽脂等多项手术过程，一边动刀一边长粉，不久粉丝就突破了10几万。不过真正让他热度飙升的，还是他在超级演说家的那场演讲。2021年5月，周楚娜站在聚光灯下，巧妙地将自己的整容经历正面化地传递给观众，以整容的代价为题，输出了整容不如先整脑的观点。演讲的最后，周楚娜动情地呼吁说：我亲爱的同龄人朋友们，我们仅仅只是因为容貌自卑，受到很多不公平的待遇吗？是为了别人的眼光吗？还是为了取悦这个世界？我们只需要做好自己就够了。与其整容，不如整脑。那一刻，观众动容了，有人为她的勇气点赞，有人为她的经历落泪。一个未成年的整容少女站在演讲台上说：我已经后悔了，的确戳中了不少人的心。但在节目播出后，有网友顺藤摸瓜，开始关注她的社交账号，没想到很多人惊讶地发现，台上她说我已经后悔了，台下她却继续滤镜拉满，日更变脸，两个她压根儿不是同一个人。时间来到2022年，周楚娜正式签约经纪公司，改名为周艺 Zoe， 试图摘掉网红标签，转型成为一名艺人。她删除掉了早期关于整容的内容，转而在平台上展示唱跳练习、试镜片段，宣称筹备出道。2024年，她发布了首支个人单曲《月》，并出演小成本电影《面面俱到之镜花》，首次以演员身份亮相。抱歉，我水平有限，真没找到那首歌，也没查到那部电影。有热心观众知道资源的，欢迎留言帮忙指路。不过我倒是搜到另一篇略显浮夸的专访文章，标题是内外兼修，追逐梦想，专访总决赛人气冠军周艺。据说他凭借出众的外貌、卓越的才华、自信从容的表现，一举摘得2024世界国际小姐浙江省总决赛人气冠军。恭喜，确实挺能演的。但高光时刻没维持多久。今年2月4日，周小姐再次上热搜，却是因为一桩法治事件。想撞我，刚才想撞我。他开着法拉利在步行街准备下车买奶茶，结果被交警拦下。面对执法人员，他不仅拒不配合，还试图强行冲撞交警，态度极其嚣张。这一幕被路人拍下发上网，瞬间登上热搜，彻底翻车。从整容日记到演讲舞台，再到出道造星，这一切的背后其实是周楚娜在用脸、用身体、用极端的方式博关注、换资源。可别忘了，她在整容的时候还是个未成年，做这些决定时还没有法律意义上的完全行为能力。周楚娜的经历固然震撼，但更令人困惑的是，在这个过程中，她的父母在哪里？医生是如何开出一张张手术单的？是哪个成年人觉得让一个13岁的女孩动上百次刀是件合理的事情的？说到底，未成年人整容能不能成为营销人设？你有什么想说的吗？欢迎留言评论，不要忘了订阅、赞好和分享。奇怪的世界故事多，我们下期见。